韦德在热火队的雕像正式揭幕，却被吐槽不像本尊。韦德端详时的表情耐人寻味。作为热火队的传奇功勋，德怀恩·韦德帮助热火队夺得三座总冠军，没有他就没有热火队如今的荣耀。所以热火队为韦德设立雕像，将队史首座球员雕像这项终极荣誉献给韦德。时至今日，热火队举办了韦德的雕像揭幕仪式，雕像所呈现的肢体动作很有辨识度，正是韦德标志性的庆祝动作。这是我的地盘。不过雕像的面部形象没法看，与韦德本人差别过大，更像是另一位热火队名宿安托万沃克。所以很多球迷对此吐槽这雕像是豆腐渣工程。有趣的是，韦德在雕像揭幕后端详了好一会，身边还有他的家人陪伴。韦德这期间的表情哭笑不得。本来拥有雕像是一项至高无上的荣誉，但这形象却让韦德看蒙圈了。他在上台发言后忍不住吐槽了一句：“这家伙是谁？” Like that's crazy. I can't believe that. Who is that guy? 如果让你给韦德的雕像打分，你觉得能打几分呢？